会议好，那今天很高兴这个机会呢，跟大家来讲解一下这个关拍掌的部分啊。那拍掌的 Thread 跟你过去所认识的 Thread 呢，其实我们这边会做一个介绍啊。那在开始之前呢，会先把一些目前这个大家所认知的一些 Thread 的 model 稍微走一次，然后呢，让大家确定一下呢，目前呢是在哪一个位置做探讨。那第二部分就会开始针对这个拍掌本身的 GI 来做一个比较深入的了解，那也就知道它的设计上有什么好处，然后有什么缺点这样子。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当我们在做这个拍掌 programming 的时候，有些时候你会把一些比较 long term 的 task 交给另外一条细碎去做事那这时候就会进到细 extension 的 mode。那那边的话一样会有 thread state 的问题因为你的拍掌的 GI 有 lock 的关系。所以本身呢，必须怎么做同步呢，就会变成是一个议题。好，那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 Thread models。那这边的话就是，不知道大家知道，就是说在Thread跟 process 的关系其实并不是1对1的关系。那当然在第一种关系，1对1的1比1的关系是，比如说在 Unix 传统 Unix 上面的话，一条 process 里面大概就是会对应到一条 Thread。那在 Windows 的 NT 或是说IBM OS2 啦，或是Apple 的 Mac 啦，其实它的 Thread 跟 process maybe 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就是多对应就是一条 process 里面呢可能有多条 Thread， 然后这应该大家没有问题。可接下来下一个第三个就是说，其实 Thread 跟 process maybe 其实有一种叫做1对多，就是说我是一条 Thread， 但是我是 maybe 到多个 process 去那像这个应用在这方面的领域，就是有些像 Cloud 那边的东西，像 Amazon 的这种 OS， 它的好处就是你这个 Thread 其实可以跨平台，它不一定是要跟着这个 process 走，它也可以瞬间跳到另外一个平台的 process 上去。那当然多对多的 maybe 就有另外一个叫 Trace 的一个 OS， 那这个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先去了解好，那除了 maybe 关系之外，其实 Thread 本身有分 User Level 跟 Kernel Level 两种，所以过去因为大家都在 Windows 上programming比较多所以你们都看到都是 B 的这种形式就是说你看到的是一条 process 里面呢有3条 thread 呢就这样子。那3条 thread 呢其实是 user level 跟 kernel level 是同一条所以你没有感觉你并不知道说其实 user level thread 跟 kernel level thread 其实是切开来的。所以比如看这个第一个例子。所以这也是所以大家知道，像其实 Thread model 其实没有大家想这么单纯那在 Solaris 上就更复杂了只是 Solaris 上的图。那一个 Task 1就相当于大家过去在 Windows 上所认知的 process 所以比如说一条 process 上里面有3条 thread， 那它对应的 kernel thread 只有2条，那甚至它也可以1对1，这也没有问题。那可是，在 Solaris 它多一个概念叫做 Lightweight process。那这 Lightweight process 它其实是一个接口，就是 user level 的 thread 跟 kernel thread 的一个对话的一个接口所以其实这个 Lightweight process 本身自己也可以对应到，比如说像这个 task 3，它里面有3条 thread， 这3条 thread 可以给这个 Lightweight process B 也可以给这个 Lightweight process A 给它去使用。那甚至于 kernel 的这个本身在操控这个 thread 的状况下，针对 CPU multi-core 的这个 scheduling， 其实各家做法也都不一样。所以也就是说，甚至我可以 kernel 呢做一个功能叫做这个 CPU 专门 service 这个 thread， 这是做得到的。而且这个是看 OS 要不要做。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有一些状况，比如像这个 kernel thread， 它没有任何 user level thread 跟它对应。大家可能会觉得，有这种事吗？其实有就是你的 driver 写 driver 的人，其实 fork 的 thread 就在这里，其实就在 kernel level 的这个地方。好，那大家比较了解之后，我们接下来讲一下什么是 green thread。green thread 是在一个叫做 Ruby 的一个 interpreter 里面所定义的。那 green thread 其实意思比较像是说，它是一个 user。先介绍这张图这张图这是个 Unix 系统所以这个蓝色这一个 schedule 就是 OS 的 schedule 所以它就在这边做一个 routing 那这个以上就是 user level 所以其实你会看到说一般的 process 可能就是它有个 native thread 去对应到 OS 的这个 schedule， 所以它会通过 native thread 去 call system 的 API。那这个 green thread 意思说它的这个所谓 thread 是定义在 user level， 所以它其实真正跟底层 system 的对应的只有一条 thread， 只有一个 native thread。
哦，所以这个好处是什么？这个好处是说我的这个 Ruby interpreter 呢，它所做的它所谓 thread scheduling 就可以跟平台无关。它不会因为说我今天在 Unity 上，所以我这个 user level 的 scheduling 呢，就会因为不同的平台有不同的这个结果，所以这是它的好处。好，那可以做成那样之后，其实的确有一些限制的，所以这个具有就会像这个 global interpreter lock 这个概念就跑出来了。所以其实，在 Ruby 的 1.8.7这个版本，其实大家也看到，就是刚刚讲它的 user level， 比如说有1、2、3、4、5、6条的这个 user level 的 thread， 那 kernel 呢有一条，只有一条，所以是6对1，所以它这个中间会透过一个 GUI 的 lock 去 switch 这些 thread， 做到多工，所以你感觉上你会觉得这6条 thread 都在做到事情，但实际上真正 serve 这6条的只有一个，这是 Ruby 的 1.8.7。那 Ruby 的 1.9 呢，它就做了改善，它就想这样感觉上不是很好用，所以它就把它做成1对1。所以 Green Thread 在 user level 跟 kernel level 就形成了1对1的关系，但是那个 GUI lock 还是在，所以其实这个 mode 呢，跟我们待会要讨论的 Python 呢，其实就是一样的东西的，其实就是这个东西，其实 Python 是做成这个样子。那当然在 JRuby 其实它就已经没有这个限制，它就没有所谓的 具有的这种限制了，所以它就真的是直接 user level thread 透过 JVM 跟 kernel 所以是1对1的关系。好，那当然这种架构下，在单一颗 CPU 的状态下没有问题嘛，因为CPU 一次反正只能处理1个人嘛，所以其实你的 multi thread 还是没有一个很好的效果，除非在 multi core。所以当然所以反过来说，其实具有的确这样的设计就引发了在 multi core 的时候就会形成了很多问题，就是你没有办法 well manage 这些 GPU。好，那在继续往下走之前呢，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 thread state 的一个观念，这个大家都知道，就是说，当我一个 thread 进入 waiting 的时候，就是因为做一些 IO 棒啊，或是一些被强迫 suspend 啊，它会进入一个 waiting 的 state。那从 waiting 再到真正被 CPU 拿去做事，叫做 running state， 这过程中其实不是一步，它其实是有几步的是这个 state。所以要从 waiting 之后被 resume 起来之后，它要经过 ready， 然后在微软这边还要经过这个 standby， 在 Windows 这边，然后再才进到 running。那在 Solaris 上也是类似，Solaris 上它有看起来有2个 schedule， 一个是 user level schedule， 一个是 kernel level schedule。所以其实它也一样它的从进入这个 blocking 的这个 IO mode 之后呢，再回到 running， 其实它也一样要走过一个 runnable 才到 running。也就是说，这就在告诉你说，其实呢，从 waiting 到 runnable 并不是那么及时所以 Linux 也一样，Linux 这边也是一样，它会从这边然后走到 executing， 其实也是要经过 reading。那当初有一张笔这是因为它没有 parent process 的关系，这里就可以再跟大家介绍。好，那就讲完了。所以 Thread model 呢，其实就是它的一个弹性的远比你跟之前所认识的要大。那不过我们要把它先说下来，就是我们Python这边到底它是属于哪一种 model？好，那在讲解 understanding 这个Python 具有的时候呢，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人，这个人叫 David Beasley， 他就叫小胖，他是做了一系列这种探讨所以他也这个网址就里面有些他的那些文章或是一些 Web 的一些 visualization 的 tool 可以去帮助你了解具有。那今天我就会介绍他的一些 material， 然后加上我一些观察跟注解，让大家希望能够让大家更了解Python具有是什么意思所以第一个是先讲一下具有，那具有就是刚刚已经讲过，它其实就是 global interpreter lock。那这意思就是说，你同时间呢就只有一条thread可以做事情。那再来是说，因为这个关系，所以怎么样？你的 multi core 就一定不能够被好好的使用因为一次大概只会有一个 CPU 可以 service。那当然，具有的好处是说，你也可以把一些比较 low level 的一些东西，像这个 resource management、memory management 就会变得比较简单因为你没有 multi thread 的 access 的问题，你 always 就是 single thread 在 access。那这样的话，比如你是开发它那个 Python 的相关周边的 library 的时候，你也会变得比较简单，因为你根本不用担心它会有 multi thread access 的问题。好，那所以讲完介绍完这些，大家应该就觉得说，那至少我 multi thread 跟 single thread 都是用到同一颗 core。那如果用 multi thread 做
跟 single thread 做同一件事，那至少 multi thread 的效率跟 single thread 应该也要接近嘛，就是它也不会差太远，因为反正都做同一件事嘛，那你同时间只有一个人能够做，那没差哈，我知道这个限制，但是至少我会直觉认为 multi thread 跟 single thread 应该会是在1:1的一个时间的关系，所以我就做一些实验嘛哈，就是在 Windows 7上。然后写个 CPU 棒的一个方群来做看是真的是这样哈，所以这是一个 countdown 的程式啊，这些 countdown 其实很简单啊，就是一个值嘛，然后就是一个 while loop， 然后就让它一直减这样子。那所以这个动作呢，其实就是一个标准的 CPU 棒的方群，就是它会一直吃掉你 CPU 的一个 resource。那当我在 single core 就是单一核心去 run 这个 single thread 的时候，用单一 thread 去跑，那跑出来时间大概是13秒，大概13秒6这样子。那我就想说，那我 core code 应该也要很接近13秒6 core code， 然后没有比它快已经很过分了，就是因为距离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利用多核心，所以没办法做到比单核的单一thread快，这已经很过分的一件事情了。可是更过分的是core code 跑下去之后，我一样去处理这同样的一个数量的这个抗原，然后居然时间要20秒，20秒久了，大概快20秒，所以时间竟然差这么远。这个简直是不可以，这个设计啊，就是说它怎么会跑出这样的结果？所以我又多测了一下，在 dual core 这边又再多跑了一些数据哈。那当然这些数据会 depend on OS 哦，这不是每个 OS 跑出来都是这个数据，不是哈。所以你要看你的 Mac 的 Linux 的一个数据的话，请他自己跑跑看就知道。那我这个是 Windows 上面的数据，所以可以观察得出来是说，同样一件事情。在 single core 的 single thread 跟 dual core 的2条 thread 跟 core core 的4条 thread， 它是越做越慢，它是越做越慢，所以机器跑越慢，它就跑越慢。如果你thread一直开的话，所以这是很奇怪的现象。那我们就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在Python的世界会出现一个这么奇怪的一个状态啊？也就是说 multi thread 和 multi core 它甚至于跑得比一条thread在单一 core 还慢。所以有人说这个Python具有真的是一个很糟糕的东西。好，那进入主题之前呢，我还是先跟大家再强调一次 ，Python 的 thread 其实它不是一个像我刚刚讲说 user level 用自己的 thread library 模拟出来的 thread， 它不是哈，它是真的去对应到那个 real time 的 real system 的一个 thread。所以在 Windows 上它就是真的是一个 Windows thread， 然后在符合这个 POSIX 标准这个 OS 上面，它就真的是一个 P thread 哈。那再来是这个 Python 有那么多条thread， process 是谁 ？process 就是 interpreter 自己所以 interpreter 就是一个 process 来 handle 这些 thread。那另外一个特色是这些 thread 当然就是刚讲的这个限制，就是说你一定要用到这个巨人的 lock， 拿到这个 lock 之后你才能做事，这是它的一个特色。好，那接着我们来详细看一下说什么时候去acquire，那什么时候去 release 这个巨人。那我们会分两个 state 来看，就是 IO bound 就是 check state。那也就是说 GIL 的 behavior 到底是什么？所以简单讲的话，它是说 thread 要 GIL 才能 run， 这刚才已经讲过了。所以呢，当我这条 thread acquire 到 GIL 的时候就 run 起来。run 起来之后，如果我自己去做 IO， 那我就会把这个巨人 release 掉，让别人有机会拿到巨人做事。好，所以就是拿到，然后做 IO 放掉。IO 回来之后呢，如果拿到，然后做一段时间又做 IO 再放掉，就这样子。好，那所以整个这个比如从右边这张图来看的话，假设3条 thread 的话，其实它是真的有做到多工的哈，所以它会在这3条 thread 之间呢会做一个切换。那不是每一条这个 thread 都会去做 IO 或者做一些 blocking mode 的事情，所以遇到一些比较顽强抵抗的这个 thread， 像刚刚那个 CPU 棒的 thread 就是抓到机会猛做这样，他根本就不希望让别人有机会做。那像这种 case 下，在Python的这个 interpreter， 它这边的设计就是它会每100个 tick 会做一次所谓的 check。好，那这个每100个 tick 做的这次 check， 其实就是强迫了这个目前的 current thread 要放掉 GIL， 让别人有机会拿到 GIL 做事。
那这样听起来都很棒，是吗？那为什么会有刚刚那种现象？就是我如果像我刚刚 CPU 放，所以我就是100个 tick 之后我就放掉，放到别人就有机会拿走嘛哈。所以它原本的设计其实是很 OK 的哦，其实这就放掉。那当然你如果是觉得说它为什么一定要100 tick， 可不可以10个 tick？ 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一篇去改那个 interval 的值了。所以这边最主要就是说 I/O 放的部分呢是比较简单解释，因为 I/O 放所以进入到 I/O 放的时候，其实本身 OS 就会把它进入到 wait 的 state， 就我刚刚解释的哈。它进入到 wait state 之后，它就会做 thread switch 嘛，那 thread switch 就有机会 switch 到正在 waiting 的 thread， 其他正在 waiting 的 thread。然后这时候呢，这个走 I/O 放这条 current thread 呢，也可以把具有放开。那所以说在做 thread switch 之后呢 ，OS 做 thread switch 之后呢，另外一条等待的 thread 起来就刚好把具有接走，就把它快走。所以就是看起来就不太有什么问题哈。那比较有问题可能是第二种状况，就所谓 check， 就是我刚刚讲说100 tick， 就是对那种顽强，顽强不灵的这种顽固不灵的这个 thread， 就是要强迫它放出那个句。所以其实这个 check 的状态是比较难设计的所以也就是说，你叫它放开这个句，它呢会不会真的放开句？会，它就会真的把句放开。可是呢，它的做法是下1秒钟它又再去acquire这个句，也就是说这个 thread 呢 ，current thread 还是在一个 running state， 它并不是进入到 wait state。在 check 的 case 下，其实你 current thread 还是在 running state， 你只是去 single 另外一条，所以说你可以起来抢抢看这样子。如果你跟我来抢看看，看谁抢到嘛。所以第二条 thread 呢，第二条被 single 到的 thread 呢，它的一个 state 也是 running state。那 current thread 也是 running state， 所以变成是2个 running thread 会去 compete for 具有，这叫具有 battle 所以它就会形成一个这样子的问题。所以我用图来看所以也就是说这是 thread 1， 所以它就是很不愿意放开所以它就一直做。那100个 tick 呢，我们就强迫它做一次 check。所以当它第100 tick 到的时候，它真的会 check 一次，然后它会发出一个 signal 给 OS 会去把这个 signal 送给正在 waiting 的 thread。所以 thread 2呢，这时候会收到 signal， 它本来在 suspend， 因为它在越一次只能一个人拿到具有所以 thread 2这时候一开始是在等待的。那等待之后，它收到 signal 之后，它就会怎么样？它就会 resume。可是我刚刚一直强调，从 wait 到 running 其实不是那么快，它还是有个 gap 在所以它是从这个时候被 signal 一直到起来的这个时间点是有个时间差的这个就是它的时间差。那这个时间差的情况下 ，thread 1当然不会傻傻在那边不做事所以它的确是 check 的状态是 release 就在很快。所以它这个第一个 check release 之后 signal 之后呢，下1秒它就下一个动作它就很快，所以它马上又拿到句了，所以它就继续做，一直到呢 thread 2呢真的被 OS 排程到叫起来 runnable 之后做 content switch 这样子。好，所以这样图应该看得到。所以当2拿到之后就换1去睡觉，2就继续做事这样子。不过这本身讲出来是个不公平的竞赛为什么？因为这个裁判兼这个比赛人就是因为 signal 是 thread 1去 signal 所以他等于是说，我把你叫起来，可我自由拼命跑，就是说这是个不公平的竞赛第二个起跑已经很慢接着说，比如说看谁先抢到句这听起来就不是很没 sense。不过它设计上是这样子好，那在继续深入之前，还是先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是 tick， 因为这个 tick 其实在这个 tick 这边讲的不是 OS 的 tick， 也不是 CPU 的 tick， 这边讲的 tick 是拍上interpreter 的 tick， 那它 tick 就是他自己随便定义的所以假设我今天写了一段方程构长这样，那 tick 它的那个instruction 的展开就会，比如说就长像这样，那它的这个方程构里面可能就用掉4个 tick， 所以换句话说呢 ，tick 呢并不是一个时间它并不是一个 time phase 的一个设计所以每个 tick 呢有可能很长，有可能很短，都不一定所以举个例子比如说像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像这个-1 numbers 这个部分，它这样的一个动作叫做一个 tick， 它竟然要花6.6秒所以其实那这个 tick 意思是什么？在当一 tick 不出来的时候，一个 tick 不完成的时候，你是没有办法对它做 interrupt， 所以这时候你按 Ctrl+C Ctrl+C 有没有用？没有用它理都不理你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奇怪的设计。那可以说 Ctrl+C 我还是要收到因为我是一个 command window， 那你按 Ctrl+C 我总是要做一些处理那怎么办那所以拍长
对 interpreter 设计，当然也知道这个问题。好，所以它有一个，所以在讲这之前，再跟大家讲一下它的一个设计啊，就是说所有的 single handling 呢，全部都只能 main thread on，它还不是说你可以，这样其实合理的啊，因为就很像是 UI thread 嘛，那就是所有 single handling 其实大部分都一起把它收到自己来哦。假设那个 window 是你 create， 我就谁 create window 谁去收 single handling， 所以这个合理啊。所以在 command line 的情况下呢，当然是 main thread 要收。那怎么办呢？那可是我100 tick 才 check 一次啊，所以当我 main thread 呢在这个情况下做一个 switch 被 thread 2拿走的状态下，然后这时候收到了一个 signal 的 handler 进来，那怎么办？比如 signal 从这边进来，所以这时候 interpreter 就会做不是一次100个 tick 的 check， 而是一次1个 tick 的 check。哦，所以他就拼命 switch 啊，他就拼命呢，看看能不能赶快把这个 main thread 呢 return 回来，而且是抢到巨额的情况下，哦，所以他就一个 tick 一直 check， 所以这个非常恐怖哦，这个装下去，你的整个系统几乎会变得非常慢，整个 result 它会变很差。好，这是它的一个特色，好，跟大家讲。好，那这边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就是说 check 这件事情呢，只是 make sure thread switch， 它不 make sure 说你一定会抢到巨额，它只是说 check 这件事之后 trigger 一件事情 ，signal 一件事情，让其他的整个有机会拿到巨额，但是我没有办法保证你拿到巨额。那所以呢，也就是说，这个巨额的 compete 呢，在 running thread 跟 wake up thread 之间的一个竞争关系，我们等一下就用 code 来再看一个比较 detail 的探讨了哈。那另外是我这个 thread switch 虽然起来，对不对？所以我另外比如 second thread 起来之后 second thread 的 priority 跟我 main thread 的 priority 如果不一样，这时候谁会先抢到巨额？最后 depend on OS， 所以 OS 如果觉得 high priority 比较容易，要先优先 preemptive 的话，啊要抢占的话，那其实会有一个人会比较惨，一直拿不到巨额。好，那在看 code 之前，我们再看一下，就是再重新看一下 check。那 check 它做的事情很简单，它就是在目前的这个 current running thread 才会做 check 嘛。所以 current running thread 这个 check 它做4件事情，第一个是一定是100个 tick 到嘛，所以100 tick 到它 reset 这个 tick counter， 把它 reset 掉。接着呢，会去处理 signal handler， 如果有的话，那 signal handler 处理呢也要main thread才会处理啊，所以不是每条thread都会处理。然后接着他就把重点是这后面这两个，他会把具有 release 掉，然后再 reacquire。好，这是这个 check code 的一个重点啊。所以第一个动作就是他会先把 tick 先把它 reset 啊 ，reset 在这边，然后再捡到零之后就 reset， 然后这个先不管了，这刚刚已经讲过，这是 signal handler 的问题。可是你看这段 code， 就是说它的一个 release lock 跟 acquire lock， 它是中间是没有任何事情，它是 release 完马上 acquire。所以说这是个不公平的竞争啊！我 signal 你，然后接着呢，我马上呢 acquire， 可是你呢却还要等 OS 排程，所以你一定比较慢啊，这是比较不公平的地方。那 GL 的 implementation 呢，其实它的一个 lock 的一个做法，它其实不是一个 mutex， 它是类似用一个 net semaphore 或是一个 condition variable 去做。那 Windows 上据这个 Hank 所指示，应该是 semaphore。不过这也不是很重要的重点啊，重点是这个具有的是一种 lock， 所以当你跨一个 lock 的时候呢，其实对这个thread本身它做什么事情，它就先 check 说这个具有是不是 free， 如果不是的话，它就自己再去睡觉，好，它就再去等下一个 signal， 也就是它不会再做其他事。那 release 具有的人就更简单，就是 release 具有之后就 signal， 好，去看看谁能抢到这个 signal， 好。那这个 lock 的 detail 的实作是这样子啊，它是三个人啊。第一个人是 lock 就是在看这个 lock status， 零的话就是没有被 lock 啊，一的话就是被 lock。那 mutex 这个人是保护这个 lock， 好，所以他会在 lock 的这个 assign 值的时候对它做个保护，所以那个快跟 release。那 condition 的话是一个 wait queue， 它其实是一个 queue， 所有的 waiting thread 都会先进到这个 queue。进到这个 condition variable 去，所以它就会在这个 condition variable 里面呢依序排好。所以越早 wait 的人，它是 FIFO， 所以越早 wait 的人，他就会越早会排在最前面。然后当我 signal 收到的时候，我就会 pop up 一开始最先排队的那一个人。
这观念还蛮重要的，待会会再提到。好 ，OK， 那这边就是刚刚有提到了，就是说，其实我刚刚有特别跟大家讲啊，它 single 所以换 single sway two 之后 ，sway two 一直到 sway two 起来需要一段时间。其实故事结束了嘛，还没有结束，因为 sway two 起来之后，它这就会很快很具有，可是很快具有它不一定很快的到，它不一定很快的到，因为为什么一定要刚刚好 sway one 呢 release 完，然后你又从中间插上来，很快，这样的话你才会拿到，所以它那个 timing 是这样子。是有个 timing 在，所以换句话说，你的 check 呢不能太少。你 check 如果设1000个 tick， 设500个 tick， 你很有可能 content switch 成功的 content switch 又拿到具有的这个成功几率就会降低。所以其实这个是大家要稍微注意。好，那回到这个一开始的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多核心越多，跑速度就越久，时间越长，为什么？其实这个动就是刚刚一直在讲的 GI 的被动，也就是说，在 multi-core 的 case， 这个问题会很严重。你说 sway one 呢是被 CPU one 排成，sway two 呢被 resun 起来之后，它是跑到 CPU two 去做排成。所以 CPU 我们刚刚说一个不公平竞赛是 sway one 呢开一枪就是一个毛，sway two 才开始跑。那现在呢，因为有2颗 CPU， 所以 OS 的排程速度怎么样？变快。它会变快，所以 sway two 很快就可以起来，它就不会像说单一核心说还要再去等一下，它等时间会比较短，所以也就是它几乎是同时发生啊，就是说我 sway one 呢一 release， 然后 sway two 呢马上就 wake， 可是呢很抱歉你还是比较慢，因为它一 release 它马上下一动就很快啊，所以你虽然 wake 起来，可是你就跟不上它的速度啊，我真的还是一个不公平的竞赛，所以你一 wake 起来，接下来你很快就废了。因为什么？因为它会把它拿走。好，所以它就形成一个这样的关系，就是它当它多核的时候呢，其实 sway two 就一直快 fail 这样子。那这个快 fail 其实是一个很耗 resource 的事情哈。好，等一下我们来解释这个，所以这个图可以来看一下。所以当我一颗 CPU 的时候，有2条 sway 的时候，我一颗 CPU 一次只能处理1条 sway。所以其实它的一个 thread switch 呢就比较单纯。那我的 sway two 呢被 content switch 到的时候，如果没有拿到具有，我就再去休息，然后下次再来。所以它的一个状态看起来就比较干净，就是它的 fail 次数是比较少。因为毕竟 tick 的时间差跟 OS thread schedule 的时间差来比的话 ，schedule 的时间大概是10 ms， 大概10 ms。那个100 tick 很快，是非常快，所以它 match 的几率是高的，所以其实单一个 CPU 看起来是这样。可在2颗 CPU 的状态下，所以1跟sway two， 大家看到没？红色已经密到都看不出线，就是它很快，它很快做这个100个 tick 的一个切换，所以那100 tick 切换之后，下一个第2条 sway 很快就起来之后，就发现拿不到局，所以红色这些都是fail的 case。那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我可以稍微再跟大家解释一下，所以为什么我2条 sway 就同样对一个 CPU 方去做事情，在单一核心的2条 sway 花的时间会比这个2个 CPU 2条 sway 花时间短。为什么？因为其实并不是2个 CPU 的2条 sway 的那个 thread switch 做太慢，不是哈，大家注意看，它很快，你看那个绿色的变化。它其实 content switch 很好因为它2颗 CPU 它真的很好。可为什么它总时间还是比第一个慢？其实原因就在这个 signal， 这些红色的 signal 其实是一样是吃 CPU time， 它只是 kernel 去吃 CPU time， 不是那个 user level 去吃 CPU time。所以其实这个还是花时间的，而且 signal 代价很高。也就因为这样，所以总体时间来看的话，它其实是比第一个要花时间会更长。所以你越多扣呢，这种状况就越严重，这个时间就越拖越长。好，所以这个就是结论一下。所以当我每100个 tick 到的时候，你的 breeder 做什么事？它会 lock 一个 mutex， 这要花时间嘛？这个都是跟 kernel 在跑。然后 signal 出去，那接着呢，它就要去让这个 system call 跟 P 所有这些 process 也要做事，要 deliver 这个 signal。所以其实在 kernel 上面其实做很多事所以这个是很耗时间的那 multi-core 呢，就会导致呢更容易的 signal fail， 这刚刚已经解释了。
就是它很快起来，所以它很快在第二条水很快再它很快不到又废，所以越多扣这种情形就是越严重。那你越多的 signal fail 的话会怎样 ？hold time 就会增加，就需要更长的时间。好，那引起这样子的一个好像很糟糕的比赛是为什么？其实我就给他一句话，就两个人不同心。然后这两个是谁？一个是拍长，一个是 OS 啊。我觉得拍长他当初这个在做事，其实在做事的时候，他其实有个目的，就是一次只要一个 thread 可以 run 就好，所以他根本就不想要做一些 thread schedule 的事情，他就把这个责任推给了 OS， 啊，就 OS 就 handle 啊。而且当初拍长写出来1990年那个时候，其实是1989忘了。他那时候还是单核心比较流行的时候，那时候多核心对他来讲是一个梦，就说一体有可能多核心吗？一体有可能会多到，就说那时候还是一个梦，所以那时候设计上是这样。那所以在单一核心的条件下，其实它的这样比赛其实并没有很大的错误。好，那 OS 的话，这个人他就想说啊，我的责任就是什么？我看到越多 CPU， 我就要好好利用这些 CPU 嘛，这才是我 OS 的本色。所以我看到 body code 就会怎样，我就尽量 take 这个一些 advantage。然后就尽量做 context switch。所以其实两个人有没有错？两个都没错，是两个不同心的。我觉得你各自的那个企图不同，搭在一起的时候呢，就出现了一些隐含配的关，所以就会出现了刚刚这种比较奇怪的现象。好，那对我们有什么影响？就是说，我如果跟你说 CPU 棒会互相竞争，那你就会说，那你就不要写 CPU 棒，尽量不写 CPU 棒。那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是说，我们一个 team 的 co-work 里面，也不是只有你一个在写 code， 所以假设你知道这个状况所以你不会去写出个 CPU 棒的一个方序出来。可是如果万一只要有一个人只要有一个人写出了 CPU 棒的这个 thread，你的所有其他 thread 都会遭殃，包括你觉得你很正常的 IO 棒这些 thread。那原因是什么？其实很简单所以你只要有一个 CPU 棒在抢，那第二个人。比如说像这个第二条，所以他会做 IO 棒，那他一开始去 sleep， 因为他去送一个在等待一个 network 的一个 data 回来，他 network data 回来之后他要很快，他就快不到，对，然后因为他只要拼命跑，这是 CPU 棒，所以他很快又很快飞，所以他这个 IO 棒呢就一直抢不到这个巨龙，可是这为什么很严重？这叫 priority 的 inversion。也就是说，一般我们所谓 priority 来看的话 ，IO 棒是要大于 CPU 棒，因为 IO 棒要及时反映你周边的一些状态，所以它不能是 low priority。可是，在开场这个世界里面，你只要一个人是 CPU 棒，所以你就会害到其他 IO 棒的一个实际所表现出来的样子变成 low priority。好，所以这个叫做 priority inversion。好，那越多核心的话，就会越严重。那这边我也想跟大家探讨一下这个所谓多工，就是说开场这个设计对多工是不是不好？其实我要讲的是说，它对多工设计其实是 OK 的，就是说 OK 的意思是说，我们刚刚不是看到一个 partition variable， 所以 partition variable 里面它有一堆 thread 在那边排队嘛，那些 thread 怎么排进来？就是当你的第一条 main thread 跑起来的时候，你再 fork 第二条 thread 的时候，它会跑进这个 queue， 第三条会跑进 queue， 第四条会跑进 queue， 所以它在 queue 里面是排队是等于是什么意思呢？等于是大家都有机会轮到出头的那一天，就是说你是有机会被排成到，你不会没有机会，但是很抱歉，你不一定有机会抢到剧。所以这是一个比较可以再跟大家探讨。好，那回到我们一开始那个 Windows testing 的这个结果来探讨一下。所以第一个问题是说，当我 dual code 的两条 thread 为什么会比一个 code 的单一 thread 跑的要慢？那这个大概是比较有关联，其实是因为两个原因，一个是 GIL 的背头，一个是 Signal 太黑，OS 太黑。那第二个问题是在我们如果光看 single thread 的状态下，其实你会发现 dual code 是有赚的 ，core code 也是有赚的。在 single thread 的情况下 ，core code 是好的在 still 在 C， 那这也很合理，因为你的一个多核心的状态下，你的 content switch 就会做很快。那当然你的单一 thread 的情况下，因为你也没有 GIL 背头，也比较没有 heavy 的 single， 所以其实呢，它有一个时间看起来就很正常，就是 core code 真的有它的效果。所以如果大家写的 single thread 的话，其实是好的。那 core code 的状况来看的话，它的自己本身 core code 来比的话，它的 single thread 时间还是比两条 thread 要快也比四条 thread 要快。
那这是因为一样理由一样嘛，是 GIL battle 跟 signal 的问题，那造成 kernel 很低时，要花更多时间。那第4个问题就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 core code 的这个 overall 的都是，比如说你从 core code 跟 dual code 来看的话，单一 thread 的情况下，其实 core code 还是比 dual code 快。这刚刚解释那 two thread 的情况下，它也比较快 ，core code 还是有赚。那为什么？所以其实有些东西大家一定要做过实验才能够知道，不能光看，不能光听 present， 也不能光听 David 在跟你讲其实你还是要自己做。所以其实有时候 content switch 的 benefit 有可能会大于 signal 跟具有 battle 的一个 benefit， 它会有个临界点。所以这其实大家在不同的 OS 的平台去做实验，你才能够得到一个结果。好，那接下来就是说有没有更好的设计？就是刚刚讲的是 Python 2.6，那为什么要特别讲 Python 2.6？如果有新的设计的话，是因为我们现在还在用 Python 2.6，并没有拉到新的 Python 的版本所以得先跟大家讲解一下这个旧的 GIL。那新的 GIL 呢，就是做在 Python 3.2，这样它已经有个新的一个做法了。那这个新的做法呢，它其实是把这个刚刚讲那个 check 拿掉，它就不要那个 check 它就换成一个 global variable 叫做 drop request。那这 drop request 是摆时间的就是说它是时间到了就会强迫前一个人把具有放出来，那前面那个人就不准再require，你不能再require，不行，你放出来就放出来它原理上是这样。所以呢，所以新的句来就是这样，就比如有一条水，它就一直跑，running的过程中有没有 signal？ 没有。他们100个 tick 做 signal 没有它是没有的那它有没有在过程中 release 具有？也没有。所以是好像就改善很多 system kernel level 的一个 OS 是没有错。那 suppose 有第2条睡起来，这时候会怎么样？那第二条睡起来之后，它会开始设一个timeout，它一起来就开始timeout，就比如timeout5个 millisecond， 可是5 millisecond 一到，你说 Slave 1你还这么顽固的话，很抱歉，我就要强迫你离开就要强迫你放掉但是这个5个 millisecond 是可以设的，可以设的，不一定要5 millisecond。只说背上 OS 一般属于在10个 millisecond 的情况下，设5 millisecond 还 OK 所以有几个状况，第一个状况是我Slave 1很知道自己的那个，就是会知道要帮助别人所以他大概进到 IO 棒的时候呢，他其实有进 IO 棒的时候，其实 signal 会刚好会 signal 下来，那这都是所谓自愿性的 GIL 的意思。那当然 Slave 2呢就不需要等到timeout，它在过程中它就会收到 signal， 它就会开始乱起来。这是一种状况，这是个比较好的状况。那第二种状况就是我刚刚一直讲说 Slave 1它就不放，它就不要放开句。不放开句，那不放开句的话 ，Slave 2在一个 timeout 5个 millisecond 到时候，它就会发送一个 signal， 或者说去把这个值设成1，它设成1之后，它自己又进入 waiting， 自己又再去 waiting， 它在为了下一个 timeout。那可是它这个设成1之后 ，Slave 1收到之后，其实 Slave 1就会开始停止做事情，那它就会再 signal 回 Slave 2，让 Slave 2开始做乱。那所以开始做乱之前，他还会再丢一个 signal 回去做acknowledgement，让通知 Slave 1说我收到，否则 Slave 1丢出来不知道你有收到，大家搞不清楚，所以他就Slave 2就会回传一个 acknowledgement， 告诉他说 OK 的这样子，那这时候 Slave 1他就可以继续 wait。所以其实在这种设计下，它可以减少掉所谓的 GIL battle 的问题。那所以其实过去的 GIL battle 的问题是什么？是大家还是都有轮到，就是我们每个人还是都有 signal 都还是 signal 的到。那你都在多条 thread 里面，每个都可以轮到，只是你很难轮到，就是不容易轮到，因为你还要抢那个距离。那这个状况下就不是，然后时间到就会强迫说你一定要放出来。好 ，OK， 那这边的话，OK， 那这边就是Slave 1丢出去，它就开始自己进入 suspend 这边回到开始状态。好，那 multi-thread 的 handle 这边的话，其实这个就先跳过了，因为刚刚讲过了，就是它是用 global 去做的。那它现在有一个现象会跑出来。第一个像是说，在 multi-thread 的情况下，第一条 thread 呢，它因为第二条 thread 它要到了，所以第二条 thread 跟它讲说你要放掉具有。那放掉具有之后 ，thread 就会开始跑起来了。可是很不幸的是 ，thread 3、thread 4也都 timeout， 它的 timeout 时间非常接近 thread 2的 timeout 时间。如果是这种状况下的话，其实它是会去做个防范，就是说它这个比较接近这个Slave 1 timeout 的时间的
的这些胎号它会一个 no 掉，它会一个 no 掉，所以换句话说3跟4就要继续 suspend， 然后再做下一次胎号，然后一直到下一次胎号水土收到之后，它才可以再轮到它做事。这是第一个设计上的一个小心的地方。那第二个就是 I/O response 的一个问题，就是当我一个 I/O data 水土是做 I/O 那你一开始是sleeper嘛，那接着 data 已经来了之后你就是要 resume 回来了嘛，所以这时候你就开始进入 ready 的状态，那 ready 状态就开始设胎号，那胎号之后呢，通知有5个 millisecond 过之后，你才能够通知水1把这个巨龙放开。可这个动作很糟糕，为什么糟糕？因为 I/O 的 data 回来的时候，不是你应该马上要洗过来做事吗？你为什么还要再去等这个5个 millisecond？可在这个设计上呢，它就一定要等这个5个 millisecond。所以其实 I/O 棒就会变成 response 不好，就会被限制住。那还有一种状况是更可怜就是水1正在跑，水2说他要了，就是请你把这个巨龙放出来。可是呢，收到这个 signal 却是水3，就水3就没事就赚到了。可为什么会这样？就是跟我刚刚讲的 condition variable 里面的 Q 有关。就是我刚才说这些所有人在那个 Q 里面，其实它是排队是有它的次序。那这个次序呢，这当 signal 来的时候呢，就会通知到一开始 Q 里面的第一个。所以因为这个关系，所以水3是第一个，所以水2在水3后面。所以当水2呢开号的时候，其实收到 signal 却是水3。这也是一个设计上的一个比较奇怪的地方。那另外一个设计上比较那个怪的地方是互位效应，就是说，当我水1拼命跑，那我水2呢 data 来，它是个 I/O 棒 ，data 来之后，它就要怎么样停个5秒钟嘛，然后开到它。然后接着抢到之后呢，它有可能怎么样？它可能在做set arrive data arrive 之后，它可能做一些 set 的动作，所以 set 动作很快就做完，所以很快做完之后呢，它会怎么样？它会再 release 掉巨，然后 signal 另外一条水。那这个如果水1又接走的话，它下次又回来，马上回来。虽然它马上回来，可是因为它已经有经过一个wait了，所以它再回来的时候，它要再等个5个 millisecond，所以说等一下每个动作都要等5个 millisecond，所以对 I/O 棒来讲，真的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关系。好，那最后就帮大家总结一下 I/O 棒的部分啊。所以不管是在新的具有设计还是旧的具有的设计 ，I/O 所有呢都很难去拿到跟 CPU 棒的所有来比的时候，它很难有 high priority 的这个概念，它其实没有。在拍掌的这个演变里面是根本没有所谓 priority 所谓 priority 的观念。那另外是在旧的这个具有的设计上 ，I/O 棒呢，它一定要怎么样？它一定要至少要去 wait for check， 也就是100个 tick 才轮到这个 I/O 棒的水可以醒过来做事。好，那甚至于呢，它醒过来还不够，你还能够拿到巨，这是旧的这个 I/O 棒会被 blocking 的地方。那新的具有的话呢 ，I/O 棒一样被 blocking， 而且更严重，因为它需要等到开号。你之前 I/O 棒的，所以你还有机会去跟人家 compete， 对不对？现在你也没机会 compete， 就是要等开号。所以它这个开号时间是远大于 check 的时间，所以这个其实很不好。那另外我刚刚一直讲说那个condition variable 里面的 Q 的顺序，所有的顺序也会影响谁被 signal。好，所以这关于你 I/O 棒就会很衰，就排在比较后面，那你就还是得等。所以这是新的具有的一个设计，其实也没有很好。所以如果你要真要解决掉巨有的问题的话，你要从2方面下手，一个是 priority， 一个是 preemption。priority 就是说你必须要在演变里面去让 CPU 棒跟 I/O 棒要分得出来。你的朋友要看得出来，这个所以是 I/O 棒，这个所以是 CPU 棒，或者说这个所以有 high priority， 那个所以是比较 low priority。这是第一件事，这是现在没有。preemption 也是，就是你 high priority， 你一旦做到 priority 的观念之后 ，high priority always 要怎样？要抢掉 low priority 的所谓的一个机会。这个跟现在都不一样。那一个可能手续是什么？就是现在作业系统呢，其实它是这样子，就是说，当我一条作业正在 run state， 然后我被 preemptive by timeout， 因为 timeout 的关系被请出来，请出那个 CPU。如果是这样的话，它是有个 penalty， 这个所以其实是会要降掉它一些 priority， 所以 priority 的一个权限。那第二个是，当我所有人很早就在那边等，也就是我很早就 waiting， 那这个等很久的人，他就要有一个权利去把他的 priority 拉高，就是动态要把它拉高。那第三个就是所谓刚刚讲说 high priority always 要强调 low priority， 这应该没问题。
所以这些如果可以做到具有的话，也许呢，这个就不会有刚刚那些怪现象。好，这个其实是 Q 里的理论啊，其实在玩 Q 好，那重点来了，到第一我要怎么避免这些状况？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大家不要写出 CPU 棒的 coding 啊，拜托哈。这个 Marty Swray 的时候，不要有个人就做了一个 CPU 棒，其实大部分都是因为你不知道那个 API 是 CPU 棒，好就有观察，所以你不知道说我 call 一个 API 就一个 API 就阳扣啊，怎么会是 CPU 棒？可能自己都不知道，所以这要小心。再来是说 single handle 就不要在拍掌 handle， 那这个我们一定没问题，因为我们拿拍掌不是拿拍掌来画图，不是拿拍掌来卷 Windows， 都不是哦 ，Windows 是用 Windows API 去 create， 所以我们自然就不会有这个 single handle 的问题，因为其实那个 on 的那个 on 到 single handle on 到 single 那条 thread 永远不会是这个拍掌的一个哈，不是啊，应该说会是另外一个机制处理啊，不会在 API 里面被处理。那再来是说，你也可以用 multi process 去 replace 到 multi thread， 就是如果你今天很不放心，觉得说啊这个真的太有够复杂，那你干脆就是 fork 多条拍张 process， 那每个 process 里面就有一个拍张 interpret， 那这样的话一样可以做到多功能。那我们抛弃车其实是有用这个技巧，应用在那个 movie line， 应用在 movie line 那一边，对，就有用一些 multi process 的技巧。那或者是说，你干脆在 C intention mode 做 create C thread， 也就是说我不要再拍张 label create thread， 我再漏一个 deal 进来，那deal 去跑一个去 fork thread 做事情，那它就跟 GI 的 lock 就没有关系。好，到这边不用讲，那具有的部分就讲完了哈。所以旧的具有跟新的具有呢，其实是有一些设计上都各有一些盲点。所以其实呢，我们要做的是说，我们呢还是用 2.6 就好了哈。我们观察一下这个有没有哪个自由软体工作者可以把这个刚刚讲这些问题都解决掉，然后进来有比较新的拍掌啊。那当然，或者说走我们刚刚另外一个我刚刚一些建议，就是我们在写Marty Swray的时候，还是可以有一些准则去规范去遵守了，去避免掉这些需要有背后的问题。好，那接下来进入最后的 session 还没结束。所以 safe 呢，在这个系 tension mode 这边要怎么来做呢？那我先稍微解一下这个什么意思，因为很多人可能没什么拍照，所以不太知道在讲什么。所以在泡滴色的拍照事件是这样，就是我们写了一个泡滴色的 ESE， 那这个 ESE 呢是一个吸扣，好，它是一个吸扣。那这个在让取 ESE 的过程中，它会去漏拍掌 25.dl， 那拍掌 25.dl 漏进来，这个动作叫做 embed 一个拍掌，就是我在 C 的 module 里面去 embed 一个拍掌的 interpret 进来。那你背进来之后，接着我就trigger这个 interpret 做事情，好，所以这个 interpret 接着 program counter 就会指到这个 interpret 去，那 interpret 就会开始对这个 py 的这个 pass on code 啦，或是这些其他的一些 machine code 做一个动作。那做完动作之后呢，如果全部事情都在这边做完的话，那就是所有的所有都在拍上所有的拍上世界做掉。但实际上不是哦，我们要去漏空，我会去做一些 render engine 的事情。所以其实我们是有一些在 interpret 的这个的做事的时候，其实有个界面是可以直接透过这些 machine code call 到 C code， 这个动作叫做 extending， 是 extending 拍掌，就是把拍掌能力呢 extend 到 C 的module去。好，所以我们的一些 commands 就都在这边。好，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当我们从这个拍掌世界呢 extend 我的 code 到 C code 的时候，我的 global lock 要怎么做才会对，才会 thread safe。因为我们在这边其实同样一条 thread 来看的话，它这个 thread 在拍掌里面其实它是握有 GIL lock 的。它到了 C module 去之后，如果你不 unlock 那个 GIL， 那换句话说，拍掌在这个世界的其他 thread 就会不能做事。好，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拍掌这边 call 过来的这个 code C code 这边的要做个 unlock。那 unlock 这边就复杂了不是复杂，会要稍微小心一些事情，现在就来介绍。所以这其实一切的问题根源都是来自于 multiple lock， 就因为你要做很多的 lock， 才造成 day lock。所以其实简单来说，你今天要写个multi threading， 你就难免要做 sync。你为了做 sync， 你就会做 lock 或做保护哈。那这个 lock 一做下去，你就难免会踩到 day lock。其实一个流程就是这么简单哈。所以你一定要，所以要避免掉这个所谓 day lock 的话，你一定要很清楚的知道你的 lock 的顺序是什么。好，你一定要第一个一定要很清楚知道 lock 的顺序是什么。
第二个是说你要避免掉 lock 的 order 的改变，尽量不要去改那个 lock 的 order。好，那或是做一些 priority lock 啦，或是可以的话把一些不必要的 lock 把它移掉。好像在Sway里面有所谓 Sway local storage 可以用，所以你不一定什么变数都要把它保护起来。那可是难是难在什么？难是难在说你很多 Win32扣下去，或是 cut 这个最多，一堆人死在这里。然后 AWT Swing 这边就是它里面做什么 lock 都不知道。好，所以你收它的 callback， 你收它的 callback， 然后你就再去 lock。那你都不知道它在 lock 什么了，结果你收它就在 lock。那更何况你有多个 callback， 你要多个地方 lock， 所以你的顺序根本搞不清楚。所以很多根本你这个很难避免。好，所以有些 tool 可以帮你，像 KG Verify 可以帮你做这些 check。好，那接着就来看一下，那拍档部分这边我们要怎么注意啊？首先先看一段 code 啊，这段 code 是一个 C code， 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class， 那里面就是一个 method。好，那这个 C code 呢，其实就是我刚刚讲说它是从这边来的，从这边被抠下，从拍档层抠下来的。所以拍档层抠下来的那条 string 本身就怎么样？它本身就有具有的，它就握有具有的，所以它就握了一个 lock。所以当 method 抠进来的时候，比如说 A 这条 string 就是一开始那条抠进这个 method 的 string， 就是握有 GIL 的那个 method。它抠到 GIL 这边之后，那接着因为你要做一些 data member 的保护嘛，所以你就会 create 一个 critical section， 做在这边，比如 C auto lock， 然后这个其实 auto lock 就是 lock 一个 critical section。然后呢，接着呢进到这个比较 long term、比较所谓比较大的一个工作区的时候，你会希望把拍照的具有unlock 掉，因为你会希望说你的 reader 其他所以可以接着做事，所以这边就会做一个拍 auto unlock。好，那接着就继续 SS 这个出了这个 scope 之后继续 SS。那这个状态其实会产生 data， 就这样1、2、3往过去 data。好，那这为什么 data？ 其实很简单，因为 A 当有两条 sway 的时候，当 A sway 的时候进来的时候，它是握有 G， 然后接着它就握有 critical station， 然后紧接着 unlock 的时候，它就把具有放掉。而具有放掉的瞬间，其实有可能另外一条 B sway 会拿到这个具有的 lock， 所以这时候它就会冲进来，另外一条 sway 就一样冲进这个 maze。它冲进这个 maze 的时候，因为它已经握有 GI 的 lock， 那接着到这行 code 之后，它就怎样？它就 waiting， 因为这 critical station 目前是被 A 给 lock 住。当 A 走完这个 release lock 的时候，接着出这个 scope 的时候，它其实会 unlock， 会再 require 这个 GI 的 lock， 希望 lock 回来，所以它就在等 GI 的 lock， 所以就变成 day lock， 因为 B 在等这个 A 的 critical station，A 在等 B 的 GI 的 unlock， 那这样的话就出不来。所以这一个简单的概念，让大家觉得这个问题就是你 always 就是遵守一个 lock 的顺序问题。所以今天假设你的具有跟 critical stage， 你希望具有永远发生在 critical stage 的前面，那也就是 always 排列上，比如说第一次 GI lock， 第二次 GI lock 再加上 critical stage lock， 第三次你就可以说 GI 没有，但是 critical stage 只有 critical stage， 这是 OK， 因为这个 pattern make sure 说 GI lock 在 critical stage 的前面，所以当你在过程中出现了一个这样反向的时候，其实就是危险的时候，就有机会 day lock。所以再回过来分析刚刚那个诠释嘛，再来看刚刚那个动作。所以你看一下啊，比如 method 进来就会有个 GI 的 lock， 接着这边你会再多一个 lock， 就 critical station， 然后再进到这里拍 auto unlock， 这时候你会把具有拿掉，所以要变成 critical station， 只剩下 critical station。那出这个 scope 之后呢，你会把 GI 的 lock 再拿回来，然后接着最后结束的时候，其实 critical station 会放掉，所以只剩 GI 了。可是这个过程你就可以，光是这样模拟就可以看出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反向啊，它的 lock 顺序反向啊。所以这个地方就会有机会出现所谓的 day lock。好，那为了解决这个 day lock 问题呢，就有几种做法，大概这边只介绍两种。第一种做法就是你就把那个 critical station 呢拆一拆。好，原本这个 critical station 的目的是怎样？保护这个 scope， 从它以下的 scope 一直到这个 scope， 从这里到这里的 scope 你都想保护好。那就 OK， 那就重写 code， 我就把它写成这样，就是这里把它框起来，所以你要这边保护。那可是 auto unlock 之后再写一个 critical station。把这下面也保护起来，然后接着再出这个 scope 之后再把它保护起来，这样就做到刚刚一样想要保护的范围。那我们看一下这样做有个问题啊。第一个是所以进来先握有具有，然后接着的话你就把多一个 critical station 的 lock 就排在后面，然后接着出这个 scope 之后呢，这个 station 就拿掉了啊，就剩具。
那接着再 unlock 具有，所以这都什么 lock 都没有。那接着再去 lock 一次 critical stage， 所以 critical stage 又再进。那接着你又再出那个 scope 之后 critical stage 又不见，所以这时候又什么都没有。但是具有会拿回来，就是出那个 scope 之后，那个具有会再被 lock 回来。那一直到最后呢，你再把 critical stage 加回来。所以其实顺序上就没有问题。大家看一下，它的 pattern 就是具有永远在 critical stage 前面。所以这个顺序性要确保，才不会产生 deadlock。好，最后一张哈。所以呢，需不需要这么累？所以我们会要拆成3个地方这样去做，其实也不用这么累。你如果好好写你的 code 的话，其实是有机会再做一下 optimize。所以就尽量把一些需要 critical stage 的 code 集中起来，把它集中起来。那这样的话，它的一个 lock 顺序比较像是具有 lock， 然后接着呢具有 unlock， 然后接着 critical stage lock， 然后接着又 unlock critical stage 更具哈，然后最后就把具有拿回来。所以其实这边的话是有机会可以做得很好，又不会出现 deadlock。好，那这边就是最后就是跟大家讲一个观念就是 lock 的一个顺序的问题。但因为拍档本身会做具有的 lock， 所以当他一扣进 method 的时候，大家比较没有观念是说，他一扣进 method 的时候，他已经有 lock 了。这是重点。扣进来，他已经有 lock 了，你知不知道？所以很多人第一个就不知道，第二个就是就动不动就再 lock 再 unlock 这样子，就 lock 2次都有，这种code都看过。所以重点说，你一定要先知道我前面讲的所谓拍档那一层一个具有的机制，之后呢做细 extension 的时候，你才会知道说，当所以走到这边来的时候，它天生就带了一个具有的 lock。所以接着你在做额外 lock 的时候，就一定要非常小心，去避免掉 deadlock 的问题。好，6:02分，好，差不多。好，今天就先报到这边，不知道大家有什么问题？好，没有问题。大家都了解吗？今天比较硬因为今天其实不容易。我有个问题，请问你推不推荐那个拍档用 multi-thread？ 讲了那么多。其实拍档用 multi-thread 的话，我觉得是这样子，几个原则第一个是，如果你的 thread 本身写法是会带 I/O 棒，然后不会就是不会有一些 blocking 的 CPU 棒，其实你用它是 OK 的我个人觉得是 OK 的，但是条件有几个，一个是看你的目的如果今天你还是做 computing 为主的话，那当然你还是尽量用 C thread 去做，拍档 thread 还是尽量少用。那如果今天只是传递一些 message 就同步一些 data 一些小资料量的 data 的话，其实是 OK 的用拍档 thread 还是可以的。那另外就是说这个拍档目前因为我们用的是2.6所以其实就像我刚刚有跟大家再次强调说，我们不要贸然前进到3.2因为看起来3.2的行为跟2.6完全不一样所以其实是有可能会又出乎你意料所以你过去一些很脆的扣、dirty 的扣，是不是可能要全部要爆掉了所以其实这个要很小心就跟大家提醒一下。所以summarize 一下就是你用 Python code 的话 multi-thread 拍档的 multi-thread 做小事 OK 的做一个很大的事情，其实最好是不要做。那你如果觉得事情小事以后会变大事的话，最好也不要用拍档来写。那可是比如说如果写拍档就真的比较方便，那其实建议用 multi-process API， 不是用multi-thread 的 API。那但是 multi-process 的 API 就是因为它基本上是2个 process 所以你如果有 information 两边要沟通的话，那这个沟通在 overhead 就比较高，因为毕竟是 multiple process。那就是总而言之呢，就是用 multi-thread 千万要3知那另外一个是厘清的，就是今天讲 GIL 其实不是拍档的问题，是 C 拍档的问题，是拍档基本上是一个 programming language 那这个问题不是 programming language 的问题，是 C 拍档，C 拍档就是拍档这个 programming language 的 C 的 implementation，就是这个小孩子当年写程式写不好，弄得大家现在很辛苦。那别的 implementation 的拍档其实没有 GIL 问题，
好，譬如说这一拍掌就是用 Java 写的拍掌，跟那个 Ion 拍掌是用这个 C# 写的拍掌，其实它们是没有 GIL 的问题。但是因为它是用 Java 写，一个是用 C# 写，就跑起来 performance 比 C 拍掌差了啊。那大家就有好奇，那你为什么 C 拍掌不重写呢？这样不是就好了吗？哈，那很多大家自己也是很努力啊，叫你重写你肯嘛啊。那就是一直历史因素一直不导致大家了哈。那重写其实那个程式太多了啊。那所以目前以 C 拍掌的世界，就是 GIL 还是会存在。那就是用阿信学的时候，千万要小心。那可能不要用解释性量比较多。对，我觉得讲就是说没错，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这全世界大家都知道这个问题，然后但是谁有勇气去改它？其实拍掌的3.2的 C 拍掌这边其实已经有一个英雄去改了哈，那时候A 团啊，好像是 A 团样，就是他就很有勇气去改出我刚刚讲的那个句哦，可改到大家还是不满意啊，所以其实不容易啊，不容易。但是拍掌3K 基本上没有人敢用。就是说它的那个 adoption 其实是比较，那如果大家比较慢，所以目前拍掌就 C 拍掌是2推的城市的例子。那从2.6的时代，就是说那个2点差已经死了，后来又出了2.7。那之后应该不会再出了，就是因为它要强迫大家一到3点，就是3点差。那这也是大家一个机会，如果大家真的有心要尝试这个解决掉这个问题的话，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保证你战胜你啊！对，保证你的图片会流传到全世界哦。这个所有拍掌口碑们会感谢你啊！对。这是拍掌，就是 C 拍掌这个头号大魔头，就是加油。好，那么大家没什么问题，就先讲到这里，好，谢谢大家。